想要抢钱，我想要洗钱，要怎么样提升自己的气场？刚毕业的人，第一额头要打开，好，那个额头可以让你大脑聪明。我们都要靠贵人嘛，那你出去，你比较会有贵人来帮你。最重要还是眉毛要刷一下，好，刷那种扬眉吐气，就是刷那种男人的那个有眉峰的那种扬眉吐气，你的行动力、执行力才够。你看周杰伦啊、金城武，还有刘德华，可以红很久的，你看他们都有一对望眉。就是多走出去，入大圈子，你只要待在家里，就越待越笨，越待越懒，所以一定要走出去，千万不要熬夜，问财在眼。熬夜的话就会眼睛无神，你一定要眼神要够。这个眼睛就是一个发电器，那个眼睛有多亮，吸的睛就有多大。一个字，绝。如果你还是不能改变你的熬夜，那你就吸睛吸少一点，省省用吧。